今天带朋友们看看60岁男孩是如何带领30个同事小朋友干跨公司的。本来我正在厨房开开心心的处理文件，谁知道 CEO 扛着一袋南瓜就进来，跟我说这个月厨房开销有点多，说紫薯都用完了，将就一下。我心想着天热了，食材坏了喂鹅不是很正常吗？才月初就要削减厨房的开销，我一听就不乐意了，赶紧让小蜜给我空运山药过来。怎么的，咱们公司是要黄了吗？想要山药来限制我的发挥？你还是太年轻了。山药黑芝麻红枣馒头，这名字谁起？比我头发还长。接下来是奶黄南瓜馒头了，谁管鸡蛋多贵啊？我就放。红豆卷这个称号够简单，我提前泡发1晚上的红豆沙一定要趁热打破。黑芝麻核桃卷，老人小孩都爱吃。这么多食材，我只管做就完事了，黄不黄关我啥事？我秘书会摆平的。